手，是手那个。完全做不到。你是用手去唱歌，是不是？对对，因为我刚刚也试着跟着你做了一下，是就是发不出你那种又类似有点放弃，然后你这做一个让我们听听。越来越像了。我想请问一下，你现在还是学生吗？是我现在在念台湾师范大学的机电系。宅男哦，难怪会在家里练这么困难又单调的。你光讨好伊能静，他一个 yes 没有用啊！我给你出个题，黄舒骏的歌你能用手屁来模仿吗？好，那我先从那个黄老师的恋爱症候群，这个可以啊，来一小段，来一小段，一小段。黄老师的歌被这种演奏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味道？真的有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呦，很有意思，我觉得很有意思。我从来没见过从这儿能唱歌的。来吧，我们来表态。虽然你把我当屁，老师对不起，但是那首歌真的非常难。是，我要给你一个 yes。谢谢老师。小白，看看我从来没有见过这种表演，因为这个独一份儿，我给你 yes。谢谢老师。小聪，我还是说我很喜欢你，但是作为一个舞台表演的话，我还是要说 no， 对不起。是。2个 yes， 小一。你是我很希望将来我儿子的样子，玩着一门这样可爱的动作的时候，他自己觉得自己在自己的世界里。但是，这个如果要放在达人秀舞台上，下一次还是不断的用这同样一个东西，其实他已经失去了那个延续性。所以我要对你说 ，no。对不起，你没有成功。谢谢你选了我的歌。盗取人体器官吗？要表演？哇！截肢嘛！
这套舞是自己编的吗？完全是自己编的。就是你们俩编的。不只是自己编的，应该说，音乐跟舞蹈都是自己自创的。我们首先应该问一下你们的名字。我叫张志聪，小名叫阿大，来自福州福建工程学院。他呢？我叫林夕，大家都叫我 OC， 今年29岁，是福建工程学院的外聘老师。就他俩其实技术并不是一流的，哎，但他俩扬长避短，然后用情节把你吸引过去。我们管我们练的这种东西叫舞台街舞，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把民间这种文化把它提炼出来，放到舞台上面，所以就有了我们今天这个节目。咱们还是用 yes or no 来说话吧。小松，编排的特别好，我特别喜欢。Yes。谢谢老师。小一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创意，我是喜欢的，我想要给 yes。我觉得还是难度不够，我只能给你们 no。黎哥，创意上是的确有，我觉得给 yes。恭喜你们成功了。这是今天演出阵容最盛大的一对，你们是哪个学校的？我们来自上海最美丽的大学——华东师范大学。虽然在座的都是非音乐类专业的学生，但是他们心中都有一颗音乐的梦想。我觉得合唱团是一个不可分割的整体，和朋友一起唱歌，感觉非常快乐。哎，这是什么动作？啊，谢谢。希望梦想观察员和观众朋友们能喜欢我们的表演。Viva， 加油！现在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开始你们的表演。野蜂被我演出音乐剧的感觉了。Yes， 绘声绘色。我是蟑螂。哎，我想问一个问题，为什么会做这样的表演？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吗？因为这个曲子很难，是8寸步的，它能够代表我们最高的水准，并且能把我们的欢乐带给大家。哎，这个不是你们吹的啊，我们得听听我们这儿最高水准。小松，这个我听过各种各样的演出，但是我想你们刚才那个情绪掌控的，比那专业的合唱团还好，因为那专业的是这样在那儿唱。谢谢宋老师。对，因为我没见过是这样唱，就还带表演，一般都这样。我本来老觉得年轻是一件特倒霉的事儿，真的，我老觉得年轻慌张啊、纠结呀、对未来不知道啊，我就特庆幸我终于老成这样。可是我再看见你们，我觉得有那么多人年轻的那种荷尔蒙在喷溅着，就那种快乐真的是特别好，特别好啊！小松说特别好了。哎，黎明你怎么看？你们每一位的梦想是什么呢？我们这个团队有3位大4的同学即将离开这个团队了，所以这场演出也是献给他们最宝贵的礼物。哪3位？请站到前面来。
就是即将离开学校了，是吗？是我们明年6月份就将离开这个团队，离开我们待了4年的这个团队。即将毕业的，你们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就是同学们说？一定很感慨吧，因为离开一个这么可爱的团队。对，因为参加合唱团有4年时间，几乎在大学中最深刻的印象都在合唱团，所以要离去之前其实蛮难过的。但是如果能登上达人的舞台，然后留下我们的一些足迹，那我们也会没有遗憾。我想说，唱合唱的日子是我在大学生活里最快乐的一段时光。我爱合唱，我爱 Viva。你们是不是要给3位即将送别的学姐一个拥抱啊？那么我们表决吧。我觉得你们眼神里面基本上没有一个看出来你们觉得会害怕 no， 对不对？我就必须给你们一个 yes。为了一起唱歌的日子，我给你们 yes。耶！谢谢老师。为了音乐是青春最好的伙伴，我给你们 yes。如果我给你们 yes， 你们要跳起来啊。Sure。我要给你们的是 yes。恭喜你们成功了，圆满成功，4个 yes。啊，这个节目我还是第一次在舞台上表演，还是挺有危险的，非常有危险。好 ，OK。这个很危险，我希望观众尽量不要发出声音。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叫朱永胜，来自新疆乌鲁木齐。那今天也是1个人表演，5个。那4个人你把他们藏到哪里去了？我藏在后面的大铁箱子里面去了。他们为什么愿意让你藏在后面呢？我们今天这个表演，我也是第一次上这样的舞台，在全世界目前还没有一个这样的先烈。我呢，就是代表我们中国人走向世界，叫全世界的人都知道，我们中国还有这样的人。很好，我们每一次听到全世界没有的表演，就非常的兴奋。开始你表演。好。这个很危险，我希望观众尽量不要发出声音。大家好。哇哇，那么小的小姑娘居然和狼在一起啊！朱婷出来的时候把门挂上。给我说。好，好。哦，小姑娘都敢牵他了。好，好，来坐下。好，狼兄，握啊，好。狼兄握，好。哇，能把狼训到这样怕人，真是少见的。来，立正。好，立正。好。好，行。大家这个来，注意了，注意，好，站立，好，好，非常棒，啊，我爱你，来，手背后，
来，手背后来。好，好，好，坐立，好，坐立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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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过来，我想，好，好了啊！这是狼还是狗还是狼狗？狼。这是狼。那它应该是我见过最内向羞涩的狼。刚刚一直有说他们的野性，但是我没看到他们的野性，我只看到他们的恐惧。我也要跟你们说一个 ，no。狼如果被人驯服了，那也不叫狼了，可以说是一个失败的表演。所以我要给你们的是 no。谢谢。小一，他们不适合达人秀，他们适合在家里。真正的爱是让他是他原来的样子，不是把一匹狼弄成一只狗会表演。所以对不起，我要说 no。我要对你说 no。谢谢你们的表演。哇，往前站一些，关公。关公那时候还不知道有话筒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某汉寿亭侯，家姓关，名羽，字云长，河东解良人也。你的职业是？我乃习武之人。开始你的表演。窦文涛接不下去了。好，看我关某单刀赴会，走一走。不是英雄不独伤过，若是英雄怎么能不懂寂寞？独自走下长坂坡，月光太温柔，草草不啰嗦，一心要了荆州远，阴谋阳谋明说汉多胆。这表演唱声情并茂。东汉末年焚山火，烽火连天不休。二人的情长未来是左右，心弦有创口。我不是要摁的，他一我手就上去了。别把关公吓着了，听出来了，关公也会唱流行歌啊。但是你演的是关公，可唱的为什么是曹操？我是曹公对我有恩，我乃与刘将军生死之交，不可为。至此一取曹操，感曹公之恩德。谢谢。关老爷子，你到我们这儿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望神州百姓牢记关公之精神，成中华之美德。行，我是没法跟他聊了。几位观察员，说说你们的意见。某，姓黄，叫苏俊。我对你整个表演最有印象的，还是你那劈叉，那是我看过史上最痛的一次的。哎呀，那个劈腿实在是厉害，太粗暴了一点了。数千年来，也只有关公您做得到。小一，我不知道哎，他后面破音破的我有点，你能不能再啊一次啊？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最后那个唱破嗓子的那一句，给我们再来一遍，好听。一切有从头。
此事必有蹊跷啊！元芳你怎么看？我的看法就是，我直接表决：第一，有创意；第二，够狠。我给个 yes 的。那个舒俊，好痛，好痛快。我给你一个 yes。小一，元芳们冷静，大人要发话了。我觉得这个很有观众缘，然后但是这个表演本身，我还给你一个 no 吧。哎，我交给文涛来决定。这也不奇怪，关云长不近女色的。但是看在我的眼里，你是手眼身法步啊，活脱脱一个关公气概，当然给你一个 yes。恭喜你成功了，3个 yes。擦标，拍手。大家好，这位兄弟，好，能给我们介绍一下你身边这头狮子吗？我这个不是狮子，是藏獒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张健康，更长张，健康的健，健康的康。你从哪儿来？我来自深圳市宝安区宝安公司的保安，我现在还是一个保安。好，那你们要表演什么才艺？我跟我身边这位兄弟辉煌表演的才艺是藏獒梦魇走光石。好，请开始。好，我俩展示你的才华。这不好意思，兄弟啊，委屈一下啊。1、2、3，哎好，哎宝贝，好家伙，哎好。你们根本是直接把他抬上去的吧？我们对他有耐心，你让他慢慢来。哎宝贝，会走钢丝，不会上楼梯。好。哎好，他看见了，他看见了，眼睛又看见了。没关系啦，不萌也没关系，藏獒走这已经很难啦。好，而且贴苹果的啊。你看这口水，好家伙，要把我们这儿淹了。向后转也会吗？3转。好。好，哎，宝贝，好。哎，好，宝贝。哎，真乖。哎，好。哎，好。辉煌！哎，好！我的天哪！来，奖励一下，奖励一下。哎，好。哦，原来口水是为了这个而流的。过往啊，小一是一见到狗狗啊，那就一定要扑上台去。现在小一啊，想不想互动一下啊？我能靠近他吗？可以。那你就去吧。来，咱们欢迎。哎，我觉得你们很坏哎。哎，我说小一，你要真上去，那就真是美女与野兽了。你可以来吧。不用了，何必试验他呢？哎，我想问一个问题哦，因为我们都知道藏獒是比较凶，那你是怎么开始训练他，跟他取得这种信任关系的呢？他这个就像我们人与人之间交朋友，我信任他，他也信任我。那我请问一下，他现在还会咬你吗？有时候也咬。犬毕竟是一个动物来的。他也有喜怒哀乐的时候。那你什么时候知道他高兴不高兴呢？他现在高不高兴？现在不高兴。那你还叫我上去？就是你们一上来才不高兴。对。哎，你看人家头都不回，真生气了。再确定一下，我们说 no， 他会不会不高兴？他不高兴，
又怎么办呢？我觉得你有语带威胁的告诉我们应该给什么结果。你要知道，我的个性就是这样，这样子威胁我，我就接受你的威胁。Yes。谢谢。李明，光纯粹是他的表演的话，我觉得我必须给个 yes。谢谢。小一，我很怕他咬我，但是我是一个不怕威胁的美女。我要说对不起 ，no。哎，行，没事的。哎，我的个性跟这个舒俊完全不一样，我这个人从来不怕任何威胁。我给你一个 yes。谢谢。恭喜你成功了。好。两位长辈好。我是陪我99岁的父亲到这里来玩空竹。99了。我是99岁，家有3个人，100岁。我现在蛮开心的，我像我这个样子，100岁以后不怕了，活东西，开心，共产党都对。那请问您长寿的秘诀是什么？不懂，退休了，劳保工资2000多块钱，我给你吃万2000多块钱下去了。您对您自己的表现满意吗？没有，我就是开心，我家里公公婆婆上也开心。我喜欢您这个项目，您无疑是我们的中国达人。不知道您还有什么其他的？我们无锡不是有西山的吗？天天去爬，还养了个鸟。OK， 我觉得还需要多几个花样。No， 这位老爷爷120岁见。注意累不累？天哪，这是哪个山里出来的？大侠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三强。从哪儿来的？我是来自河南濮阳中华龙乡。看着你这胡子拉碴的，你有多大岁数啊？我今年34岁。那你今天给我们表演什么？今天我给大家唱一首歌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他的声音什么声音？我真的很疑惑哎。哎，老师，你唱歌唱得好好的，你为什么突然就后面呢是我的一个音乐形式，自己研究的一个发声技巧。是从哪里发声？从鼻腔的共鸣发出一些乐器的声音来。刚才一个萨克斯的音色。对，在没有伴奏之下，你试试可以吗？哎呀，原来这是我的歌啊！哎，天哪！哎呦，好神奇的鼻子啊！我觉得这首歌啊，从他的鼻子里面出来，比从我的嘴巴出来还好听啊！你说是萨克斯，我听起来像小喇叭的声音。小喇叭是这样的。
真不错啊！我有一个外行的问题啊，老师，既然世界上已经有了各种各样的乐器，你为什么还这么费劲拿这个肉器官来模仿呢？因为我很喜欢真的乐器，但是我始终就学不会。我曾经学过2个月的吉他，就是没有学会。我觉得老天爷比较公平，给了我这样的一个特殊的才能，可能就不会给我练习真乐器的才能。哦，真不错啊！我给你出一个题，对，他的歌你能来一段吗？流浪的小孩。流浪的小孩。哎呦，哎呀，真是黎哥，yes or no？ 这个是一个想象不到，我也没见过的。希望你在答案秀的舞台上面，下一轮变得更有特色。我给你的是 yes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我看过很多各种就是人声音乐，包括 beatbox 啊这些，他们不只可以发出萨克斯的音乐，他们可以发出鼓，可以发出各种的东西，所以就会觉得这个东西有点单一。可能很抱歉，我要给你一个 no， 不好意思。我想够特别，而且音乐性也很强。我要给你 yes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那你以为我这 yes 是肯定能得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如果厉害的话，吹一首窦老师的歌来。我即兴给你创造好吗？可以吗？你给我创作一个歌。有一个我自己研究出来的一个是口哨跟呼麦的一个结合。那你得把我吹得比黎明还漂亮。来。哎，这有点意思啊！吹口哨我会，但是这个吹口哨的同时刮风我可不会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我给你的是当然是 yes， 恭喜你成功了。绝活，这得算是绝活。
你球吐挺好，您弄一个鱼缸里边搁点水，跟这球又是什么关系呢？因为这个乒乓球嘛，放在嘴里面它有润滑作用，要不然一个乒乓球放在嘴里太干了。但是我不知道你这个吐乒乓球跟这身神龟打扮有什么关系？因为我老婆比较喜欢看《忍者神龟》，所以说今天这一身打扮。你练的时候，脸上一直戴着这么一个眼罩吗？这不影响你练的那个造型视野吗？造型需要。今天是为了，就是怎么说，是我老婆喜欢我这个造型嘛，所以特别的戴一个头套。你老婆来了吗？啊？你老婆来了吗？我老婆今天也来了。哎，我们可以请上来，在哪呢？在吗？有来吗？有可以请上来吗？哎呀！哎呦，怪不得。我觉得你真的很幸福，你老公真的是张口闭口就是我老婆说怎么样。是的。老婆，请问这个美女，请问为什么喜欢忍者神龟呢？我觉得他穿成这样挺可爱的。我感觉他不穿成这样也挺可爱的哈。你老公的这个发型也是因为这个是神龟剃的吗？他一直都是这样的发型。所以当神龟也是将就材料，你知道吗？好，两位老师，你先给评分吧。我觉得这个节目非常的新颖，而且我也很喜欢他的这个才艺，所以我一定要给你的是 yes。谢谢。因为你张口闭口都是你老婆，所以我说 yes。哦，咱们达人是这标准。要有他闭口是他老婆，他张口是一球，你知道吧？一张口噗就一球。表演的也不错呀。我觉得啊，我们达人秀像这样的，我觉得名副其实应该是达人。我给你的肯定是 yes。我给你一定是一个 yes。谢谢。恭喜你成功了。